温度计又不管用，你敢想吗？今天外面的风特别大，炉子不是不想点了，是实在没有柴了。准备今天也要收摊了。帐篷里的温度零下11度，又降温又赶上大风，完全靠着睡袋顶，真是冻得不想起呀。现在室内的温度升上来点了，零下7.2度，还是得起呀。一觉醒来，这水都变成冰坨了。今天收装备啊，肯定是件痛苦的事儿。天儿冷，风大，东西还琐碎凌乱，哎呀，想想我都脑袋疼了。看看这一堆乱七八糟的东西，还有外面的，这儿的，这别看，这别看。昨天半夜开始急速降温，哥仨就糗在这一个帐篷里面了。开的是阿帕奇。加上煤气罐，这个搭配说实话真的性价比极高。这是我们的用餐帐，给你们看看啊，不加剪辑的现场，大家没有加过任何剪辑啊，这一大片。哇，乱七八糟的，刷锅、收碗、收帐篷、打扫卫生，把地上的烟头再捡起来，哇，不少活呢。啊，说实话，今天洗漱是属实没条件了，拿漱口水啊涮一涮就完了，拿毛巾擦把脸。哇，拉屎去！哇，猫。毛巾冻上了，冻成块了，脸也别擦了，漱口水，好，漱口水里面结的不是很结实的冰，漱漱口吧。早收晚收是都得收啊，先把这些灯收了，然后再把衣服收拾一下。睡袋收起来。刚才一阵大风，差点把烟囱吹倒。来收拾一下桌子。现在的温度零下9.5度，这手在外面游个几分钟就冻木了。东西实在太多了，至少得拉个5、6趟，一趟一趟拉吧。完了，温度计又不管用了，现在是零下10多度了。温馨提示啊，冬季收帐篷一定要在中午左右，千万别赶上下午。这太阳一落山呢，天气太冷了。我们这也是中午聊嗨了。哎呀，一个人实在干不完的，幸亏有兄弟帮忙，帮我一起收拾。
太冷了。温度特别低的时候，收这个充气帐篷真的是特别费劲。它的气柱啊和布料全都冻硬了，折叠起来是相当不方便，收纳体积也比之前大不少。要么说这种帐篷就适合长期驻扎在营地呢。所以啊，想入手充气帐的朋友，这一点呢仅供参考。底部上的土啊、泥啊、湿气也都粘在一起，也都冻硬了，也不打扫了，直接叠起来先放一边。就这，你敢想吗？来时好好的，走的时候肿了，连袋儿都系不上了。我的帐篷终于收拾完了，其他2位兄弟也是。地上的垃圾已经清理，什么烟头啊、瓶盖啊，零七八碎的都收拾干净了。这边还剩一个兄弟，明天撤，还有一个雪人兄弟陪着他。啊，完美！撤了，兄弟们，拜拜。